是小不甜。我现在目前有在玩的游戏是传说对决，还有绝地求生 App。欢迎想打游戏的老板都可以来找我哦。如果你不喜欢打游戏，也可以来找我语音聊天。我本人还蛮爱聊天的，希望可以陪伴孤单的你。平常最大的兴趣就是吃，我非常的爱吃，标准的吃货。然后我非常的爱小动物，欢迎喜欢吃美食跟热爱小动物的你们都来找我一起玩哦。来，老板起床喽！不要赖床，快点起来。好，拜拜。惨了，我吃穷了。希望大家都能开开心心的。就是这样。